大家好，今天的内容呢是一个关于换脸的项目，这个呢是也是大家最喜欢的项目，而且它还是一个支持直播的一个实时换脸，大家可以通过这个图片效果看到它这个直播换脸的一个效果是还是不错的。它的名字呢叫深度实时摄像头，这个呢名字呢也说明了这个项目的一个用途。那么我们看一下它下面的一些东西啊，这个是它的安装方法，这个项目装起来确实比较费劲，所以这个就不给大家看了。然后这个项目的一个优点吧，就是它支持几乎所有的显卡，这个呢是支持 N 卡，那么这个是支持苹果的，苹果有两个，这个大家用苹果电脑的呢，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电脑去分一下类。这个呢是 A 卡，咱们很多程序是不支持 A 卡的，那么这个工具呢，它支持这个 A 卡。这个呢是英特尔，这个显卡我好像没见过，不知道有没有人使用这种显卡。然后呢，我们来看这个项目怎么去使用，然后这边是它的一个包。包体非常小，2.5G，那么这个呢是比较方便下载的。大家下载完之后呢，还是啊进来点这个启动，然后稍等一下，这个是它启动之后的界面，它就是这么一个东西。然后呢，我们先来选张图片，这个随便选一张，然后呢选个目标图像，啊就这个吧。它这个下面有一些选项，因为咱们是图片换脸，所以说大家把这个打开，对脸部要进行一个高清处理，把这个打开。然后呢，其他的就没有必要开了，因为咱们是图片换图片嘛。啊，如果你是图片换视频的话，那么你这边可以开启这个声音，声音保留，然后呢 FPS 保留，还有帧、多张脸之类的，这个咱们待会儿再说吧。直接点这个开始，起一个名字啊，名字大家随便起，然后选一个保存的文件夹。它会自动运行，这个运行起来的速度还是比较快的，对资源的占用也不是很高，2.4、2.9，大家看。7.2，所以这个工具还是有点意思的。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其他的显卡，因为我这个机器上只有 N 卡，所以这些东西呢，我没有办法帮大家做好。待会儿呢，我会给大家讲怎么样去使用这些命令，然后来让你的这个 A 卡或者是别的卡驱动起来。但是这个因为我没试过啊，我不确定它这个到底好不好用，所以只能大家亲自试一下。然后这个我们看一下，跑完了没有？跑完了啊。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结果。大家看，这就换脸效果，其实跟其他换脸工具差不多啊，没有什么可说的。这是图片换图片，然后我们看一下图片换视频。我们来换个视频，那么找一下视频。这里面呢有很多视频，不过大家现在看到了，我们只有图片，为什么呢？需要在这个地方切换一下，选中视频，然后呢这边才有视频才会出来。我们还是选这个吧，因为这个视频比较短，就3秒钟，这样咱们速度快一些。然后直接点这个开始。还是保存下来，好，这样的，然后稍等就可以了。这个工具呢，需要给大家说一下，就是它这个对这个视频换脸，就是图片换视频的时候呢，它的优化不太好。如果这个视频秒数太长的话，那么会崩掉，对这个资源的占用比较高。所以其实这个工具呢，我其实不是很建议大家拿这个工具来做这个图片换视频这种操作，这种操作很容易崩。所以，如果说你有这个需求的话，你还是用咱们之前推荐的工具，然后来做这个操作。我这个3秒视频可以不会崩，我还有个5秒的视频啊，然后在之前尝试的时候就崩了，所以这个呢，大家了解一下就行了。看下结果，这个是换脸之后的视频，它这个效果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只不过就是资源占用太高了，啊，不太实用。好，那么这是视频换脸，然后我们来看下这个多张人脸的替换。这边选张图啊，正好有个多人脸，然后这个掀不开，看下效果。这边稍等，它这个图片还是比较快的，已经跑完了。那么图片在哪？看一下啊，这个是图片，看一下，大家看，它把第一个替换掉了，是吧？就是这个意思。然后呢，我们把这个打开，再来运行一下。好，这边就成功了啊，速度非常快。这个是他换脸之后的图片，大家看到了5张脸全部替换掉了。那么这个就是多人脸的一个效果，这个大家应该都了解了。咱把这个就关掉了。然后呢，我们来看大家最关注的这个实时直播换脸，点这个就可以了。那么首先呢，你需要把摄像头插到你的电脑上。如果检测到你没有摄像头的话，那么这边会卡住不动。这边呢，我们选一张脸，这个为什么选这个呢？因为它有很多胡子，这个胡子呢比较明显，替换了之后呢，大家看这个效果也清晰一些。然后呢，咱们点这个选项，
然后它会先出来一个窗口，这样的，大家看，是不是跟这边的图像一模一样，对吧？就这效果，换脸之后，几乎是一模一样的，看不出来有什么问题。跟大家打个招呼，行，就是这个视频直播换脸的效果，因为我这个机器呢并不是太好，所以呢看着有点卡顿啊。这个呢，其实所有的这种视频直播换脸，全部是一样的啊。如果你机器配置不够的话，那肯定会卡。这个东西没什么好说的啊。如果你真的想用的话，你就换个4090或者更高的配置，那么你才能流畅一些了。大家应该都懂啊。好，那么我们今天内容主要就这些啊。这个工具呢，整体来说还不错，尤其这个直播换脸的效果确实是比较清晰，比较自然。如果你是图片换视频的话，大家刚才也看到了啊，它这个效果还可以，但是配置要求太高，不太实用啊。如果说有类似的需求呢，你可以找其他的换脸工具来使用。这个就这样，行，我们啊，对了，不行，还有一个忘说了，先把这个关了。还有就是这个其他显卡的用户怎么样去使用？那么这个比较麻烦，我给大家大概说一下吧。因为我这边没有其他的显卡，所以我没法去运行，所以我不确定到底行不行啊。大家可以试一下，这边打一个 CMD， 然后呢打开这个窗口这边呢，然后我们输入一个命令啊，你先激活这个环境嘛，然后大家照着我这个来打，激活咱们这个虚拟环境，然后呢把它这个命令复制进来。假如说你是这个 A 卡用户，那么你就把这个复制进来。回车键，那么它会直接运行，把这个相关的这个删除掉。因为我这边是可能是没有装过这个啊，所以没有就没有关系啊。然后呢，我们运行这个，它会自动安装，就是这个执行这玩意儿需要的一些命令。我这边就不装了，就是装完之后就可以了啊。所有的这个用法都是一样的。然后呢，就是它给你一个用法，这样的。然后你就把这玩意儿把它弄下来，还是啊，刚才那个不该关了，还是那个激活命令啊。然后呢，把这个命令把它输入进来，那么它会启动。如果说一切正常的话啊，刚才那个窗口就会启动。我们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它报错了，为什么报错呢？因为它这个属性里面呢，它没有检测到这个东西。那么这个东西呢，它应该是 A 卡独有的一个驱动程序啊。所以他在我的电脑上没有检测到这玩意儿，所以他报错了。这个咱们 A 卡的同学呢，你可以实际去试一下。一切正常的话，应该是可以检测到这玩意儿的。所以说呢，这个网页呢，我也会留给大家。大家这个其他显卡的用户呢，照着这个页面上的命令自己去输一下，其实还是比较容易的。好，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大家拜拜。